这个下拉清单变动的时候，不需要按钮，就会执行这个按钮的程序。那以前的话是必须按下去它才会动。那我们如果希望，如果里面有改变的话，就执行按钮事件啊。所以这边的话几个重点，第一个，一样呢切到 Visual Basic 这个地方。那不过这个时候呢，特别注意哦，请各位注意一下哈，这个的名称。 叫格式化条件 VBA 对不对？那请各位看一下，在 VBA 的 project 专案里面有没有一个 Excel 物件 ？Excel 物件里面的话，它会对应到工作表2这个名称。实际上，这个在 VBA 里面，它是把它当成一个物件。那也就是说，你将来哈，如果要判断这个物件，就这个工作表里面有没有被改变的话，请各位注意一下，不是从模组哦。 好，不要找错地方哈，请到这个物件点两下，点两下之后呢，一样空白的，里面没有东西，点击一般，不过一般里面哦，只有个物件叫 worksheet， 没有复数，为什么？指的就是这个工作表被怎么样？它预设的程序哈，就是那个事件叫做 selection change， 那特别注意哦。 Selection 指的是选取区被改变，可是我们不是选取区啊，我们只是什么下拉清单，所以是什么？所以请各位把程序改一下，叫 change 就好了，不要叫 selection change， 叫 change， 然后把 selection change 这一段程式哦，头跟尾删掉，不需要。好，这样的话呢，我们就建立第一个，就是工作表里面的那个 change 事件 ，change 哦。 那这个 worksheet 指的是它，它里面有被改变，哎，那可是里面有改变，我怎么知道哪一个被改变？它会用什么方式 ？target 就是被改变的那一个储存格，好，它会告诉你，用 range 的方式告诉你，所以哈，我们做一个判断，如果，因为其实我改变我只要，哎。 C 1 跟 F 1 哦有变动，我才会去做后续的事情。所以 if target 哈，如果变动的那一个叫 target， 点什么呢 ？address， 它的属性里面有个叫它的位置等于什么？C 1， 那记得哦，双引号用绝对位置，或者是 and 偶了哈，应该不可能 and 偶。 Target 等于 F1， 所以把这个哈复制一下好了，啊贴到后面，这边改成，这边改 F 哈，所以这边改 F1， then 空一格 then Enter 两下 End if， 哦，如果是 C1 或者是 F1， 哦只有这两个哦，其他不管它 ，then 做什么？ 哎，才去按按钮，按按钮叫做什么 ？call 什么呢？万年历史，所以那个名称哈，我们把它复制起来，万年历史 ，Ctrl C， 再切回来，把它贴到 call 的后面。好，完了，应该懂那个意思吧？以后的话就是，当它有改变，改变什么 ？C。